天气特别适合泡温泉，一大早我们就透过连线带您到台北的北投去看看现场的最新状况。马上交给记者翁玉荣。是的，主播观众朋友，今天早上冷飕飕，特别适合泡温泉。现在我们来到了北投的温泉区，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场是许多民众已经一早就跑来泡温泉的。我们刚刚从捷运站那边看到，好多人拎着大包小包都是衣服还有毛巾要来洗温泉。那在这边呢，主要是一个露天的温泉区，可以看到，尤其是比较年长的喜欢来凑热闹，喜欢跟人家来聊天，在这边来洗温泉。那今天早上呢，实在是非常。昨天晚就已经出现在淡水有7度的低温，那今天早上在清晨在大屯山还有下线，也就是下雪和下冰雹之间，就是这个雪碰到地上会融化，可是下线的话碰到地上弹起来一下，那这一波寒流呢要到明天才会比较缓和一下，不过这个温度可能还是需要多一点点的时间才会慢慢的提升，所以这几天还是非常的冷，提醒您如果今天要出门记得要做好保暖的工作，还有心血管疾病的民众记得帽子围巾和手套都要记得带出门。好的，以上就是现场最新状况，再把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